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10号北见桃园新闻。为了推展数位汇流政策，县府在16楼会议室举办了一场2012桃园县有线电视数位发展论坛，而中央所定下的2014年有线电视全面数位化的目标，这对于有线电视业者无疑是一个极大挑战，而政府也需要提出诱因来辅导有线电视业者来加速数位化，以完成有线电视数位化的目标。为了推展数位汇流政策，县府在16楼会议室举办一场2012桃园有线电视数位发展论坛。县长吴志扬在会中也建议中央在推展数位化过程中，政策要非常明确，且要顾及民众权益。我们是2014年，希望是这个有线电视全面数位化，类比要全面贯训。当然，我了解挑战性非常非常的高，民众的接受度要很重要。政府的政策要非常明确，明确以后，这些业者才知道什么时候该投资多少才这个金钱跟力气花费在哪一项的这个改进。有线电视全面数位化是一条必行之路，且有线电视收视户的家庭不只有一台电视机。未来有线电视数位化后，每一台电视都需要装有一台数位机上盒，而这机上盒的费用就是推展数位化最重要的关键。在推动数位化里面，大概不管是无线的或是有线的，里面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就是这个盒子机上盒的这个成本怎么样来分摊，怎么样不要由消费者这边付太多的，降低他的这个转换的这个意愿，那不由消费者的话，政府跟厂商之间怎么样把这个成本来消化掉，然后又顺利达成这个数位化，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几个关键。所以接下来的话，我觉得还是内容的部分啊，就是说接下来的话，我觉得这个那个教育民众的一个收视来讲的话，为了你为什么要转成数位嘛？那转成数位之后的话，我得到了有什么不一样？我想接下来的话，是我们政府也好，或是我们有线电业者应该持续去宣导的。2014年有线电视全面数位化对于有线电视业者是一个极大挑战，政府应加强宣导和与民众沟通，更应该提出诱因来辅导有线电视业者加速数位化，以期达成有线电视数位化的目标。记者古金义桃园报道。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6号北见桃园新闻。相信大家对于南桥水晶肥皂以及杜老爷旷世奇派都不陌生，而这些都是南桥集团旗下产品。而南桥集团也通过了经济部年度工厂观光化的辅导专案，因此耗资了5000万元，在龟山工业区设立了一个观光工厂，以提升企业永续经营的能量。天然水晶肥皂、杜老爷旷世奇派、点水楼餐馆，这些全部都是来自同一个企业南桥集团。而南桥集团在通过经济部年度工厂观光化的辅导专案之后，斥资5000万，在桃园龟山工业区设立一个观光工厂，让工厂不再只是生产制造的地方，也是民众能够增广见闻的好去处。我们前两年，我们附近的龟山工业区几乎都空了一半，最近都满了，都找不到厂房，所以可见桃园是一个非常有前途、有希望的地方。请按下南桥桃园观光工厂，这是我们新的按上滑鼠，南桥观光工厂正式开幕。占地约有3700平的南桥观光工厂，园区内有泰国四面佛礼赞区、水晶肥皂体验区，还有宝莱纳啤酒工厂以及3个餐饮区。县长吴志扬也表示欢迎南桥集团到桃园设厂，促进县内的观光产业。我们跟旅行社、跟饭店等等，我们的观光路线的推荐里面，我们都会把我们的观光工厂经过认证许可的观光工厂，我们都会把它列入套装的行程里面，所以我们会政府会来协助后续的一个推广。
国民旅游业兴起，南侨集团会长陈飞龙表示，初期会和附近的十所大学合作，由老师带领学生参观，拉近与年轻人的距离，并且提升企业永续经营的能量。记者潘颖文、吴正燕、桃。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9号北见桃园新闻。在环境优美的复兴乡，除了有水蜜桃、甜柿以及竹笋闻名遐迩，近年来县府与县农会大力的推广，在巴林、光华部落、新兴部落以及三光村等地势较为平坦的地方种植了高山茶。由于温差大，土质又属于排水性强的石砾土，让拉拉山茶一举获得国内外民众的喜爱。由于太过抢手了，一斤还喊到了30万元，更有台商大手笔以150万元来购买5斤的特等拉拉山茶，要到中国来销售。一提到复兴乡，大多数人都会联想到水蜜桃、甜柿等农特产品。然而近年来，在县府与农会的大力推广下，在拉拉山也种起了高山茶。有别于阿里山与梨山的高山茶，拉拉山不仅温差大的特性适合茶叶生长，还有排水性强的实力土质，加上一流的制茶技术，让拉拉山茶一举打开了国际知名度。还有台商大手笔以150万元购买5斤的特等拉拉山茶，要推广到中国。我们所推广的是台湾的一个精神，台湾的一个好的一个茶叶。那在这一次部分一个特选奖部分的话，我们就是整个公司特别在这次一个产品的一个收购，那希望说把这个好的东西，在目前我们商城已经有人预定这样的一个产品，所以我们希望说把这个好的东西，我们先把它收购起来，那再推荐给我们的一个把好的东西推荐给我们大陆的一个同胞。茶农表示，拉拉山茶有着独特的果香与花香，且口感甘甜滑顺，是阿里山与梨山等高山茶所没有的口感。不过由于拉拉山种植面积不大，每年约生产4万台斤，所以想喝到高品质的拉拉山茶，手脚可要快。有一股很自然的花香跟水果的香气，那还有它的这个土质是石砾土，排水性非常的好，所以它的这个香气很清香，然后口感也非常的甘甜滑顺。我们复兴乡啊，因为那个空气啊温差非常的大，所以品质啊可以说比阿里山茶还有比梨山的茶更好。所以我们这几年推广的结果啊，受到中外啊所有的茶农他们的喜爱，尤其是大陆客来都要指定我们拉拉山茶。乡长林希怡表示，在县府与农会大力推广下，逐渐将拉拉山茶的知名度打开，而且还是中国客指定购买的茶种，未来将持续靠着管理以及得天独厚的环境优势，制造出品质更优良的拉拉山茶。记者吴金燕、陈玉梅，桃园。2012桃园县小小记者营活动，小朋友来到北见有线电视来体验当主播的工作。虽然小朋友在镜头上不免有些紧张，但是透过这次的参访，让小朋友了解到每位明星光鲜亮丽背后，还有许多辛苦的幕后工作人员。透过2012桃园县小小记者营活动，小朋友们专注地聆听主播讲解如何画出主播妆。北见数位电视体验营最受欢迎的就属小小主播营体验。虽然小朋友在镜头上不免有些紧张，但透过这次的参访，让小朋友了解每位主播光鲜亮丽的背后，还有许多辛苦的幕后工作人员。他是有一点粉。在今天画主播妆以后，我整个蛮紧张的。除了让小朋友们了解电视新闻如何制播，也带小朋友们参观有线电视机房，了解有线电视如何运作。来到北见有线电视参访，每位小朋友都纷纷表示相当开心。210，210。我们今天来到那个北见电视台，然后我是今天的小主播，然后主播化妆的时候就是需要蛮久的时间。然后今天就是快速的化妆，然后我们在播报的时候都会觉得很紧张，可是又播完之后就会觉得心情很快乐。这几天带小朋友参观非常多的地方，有去了乡公所，还有去了警察局。那我们就是希望可以带给小朋友一种，让他们体验记者生活的感觉，然后让他们真正体会到记者是一个跑来跑去、时间非常不固定的工作，这样子。
这次课程除了静态的教学，还让小朋友们上主播台体验新闻播报的技巧及临场经验，也让他们对于媒体有正确的认知以及更深一层的了解。记者卓维兹桃园报道。桃园县青少年志工透过运动会和趣味竞赛替生长朋友募集团膳的费用，北京有线电视也透过社区征案补助经费，希望抛砖引玉，让他们实在有希望。小朋友精心的装扮，在大哥哥大姐姐的陪同下，神采奕奕的通过司令台前。这是县内360位青年志工透过运动大会和趣味竞赛活动方式，让身心障碍者能展现自我，同时替他们募集团膳费用。身障朋友他们的团膳费用其实是极其不足的，那我们就号召了桃竹苗区300位青年志工，我们一起来举办这个活动，然后让社会大众知道说，在社会上还有这么样一群就是为了自己生存做努力的身障朋友。希望不因为身障而他的生活备受打折扣，所以说这群孩子呢就帮这些身障者来发声，希望我们各位有爱心的人能够募款，然后捐助他们，让他们不因为残障而生活受到打折的部分，让他们生活跟我们一样过着幸福的日子。由于近年来原物料上涨，使得县内各社服团体团膳费用增加，加上经济不景气，爱心捐款也逐渐减少，让这些社服团体经营愈显得困难。社服团体希望社会能发挥爱心，让这些身心障碍者可以持续接受治疗和训练。那我们也希望能够借由这样大型的运动会，能够呼吁社会大众有钱出钱，有力出力，共同来帮助我们这样身心障碍的小朋友，让他们有充足的团膳的经费，可以吃得健康、营养又快乐。最重要是要呼吁大家，能够关注这群孩子，给他们一些支持与协助哦。那我想捐款是最实际的。那北建在这一次的活动中，我们也赞助了实质的经费。那我们在这边抛砖引玉，也希望借由我们的广宣媒体，能够呼吁更多的人参与这样有意义的活动。100元对有些人来说可能是一餐的费用，但是对这些身心障碍者的朋友，却是一天的餐费。你我发挥爱心，捐出100元，积少成多，就可以让他们不再为了填饱肚子而烦恼。记者古金义，中立报道。